我男朋友，郑根墨。外婆，哎呀，外婆，阿姨，外婆生日快乐！快乐快乐！我给你买一束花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来来来，给我给我。外婆，我这穿这身够了。嗯，真好。 今天大伙儿都在啊，我给隆重的介绍一下，我男朋友郑根墨。今儿我俩来晚了，我先自罚一个。外婆，今儿您生日，祝您生日快乐。您不用喝。 我喝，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谢谢谢谢，哎呦！叔叔阿姨，您二位就放心的把芳芳交给我，敬您二位一杯。 喝什么喝呀？自己高血压不知道啊？妈，姑母，敬你酒呢，人家是客人啊。什么客人啊？在哪儿认识的呀？也不跟家里说一声，怎么就成男朋友了？时间实际不够成熟。现在怎么叫时机成熟了？哎呀，我们俩之前感情不够稳定，现在稳定了呀。我还准备年后辞职，跟耿墨去深圳闯的。说什么呢你？我说什么了？行了。 今天是外婆的生日，咱们家有啥事儿，咱回家说。回家说好吗？你们俩要干嘛呀？啊，找我的，我也喝一杯。小静，来妈，吃点东西啊。嗯，好酒呢。要不我们切蛋糕吧？我们对，来来，把蜡烛点上。 来吧，来妈，你把这个帽子戴上。哎呦，还戴这个呀！姐，我们一起唱歌吧！啊，祝你生日。